他写作，为什么他有一个特别的电脑给他做的？他的椅子上，他可以用，他手都不能用啊，他这个下巴边上这样动，他就可以把这个字跟你讲话，他讲话跟你讲。是这个很了不起的科学家，他的发明，你们听物理上面叫做 black hole 黑洞，宇宙怎么起源的？他的理论。所以说他是当今最了不起、最伟大的一个科学家，就是一个物理家，理论物理家。那么他这个伟大的，你看他这样，你注意看他现在是个残废的这个，他就靠那个电脑，靠了一点点，但是他很活都要哦。他上次到 NASA， 好像在加州的一些太空人，他把他送到这个失重的那个舱里面去，让他感觉，因为他是研究宇宙的，宇宙里面是没有重量的，让他体会一下失重是什么感觉。他是重场，什么都不能动。所以说他非常的活跃，那么美国对他很尊敬。这个是2009年奥巴马给他叫做 Medal of Freedom， 这是美国给平民，不是给军人最高的勋章，最高的勋章，你全世界在人类成就最高的时候才得到这个勋章。这个是在华尔豪斯给他勋章，你看他坐在轮椅上，他这个轮椅很特别，完全替他设计，他靠这个电脑可以跟你交谈等等。这个是 Stephen Hawking， 科学家、物理大师，问他关于庄子的问题，这个很有意思啊。这个道路上很多这种年轻人、这种科学家，他去问他，我们讨论这个庄子，物理上怎么谈的？我们问 Hawking， 看他怎么去回答。这是他给他的回答。他说 ，John's dreamed of a butterfly, perhaps because he was a man who loved freedom。他说庄子他梦的他是个蝴蝶，也许呢。他为什么这样梦？他是喜欢自由，他自由在。他讲到这一点，庄子是绝对讲自由的，讲到这个问题。那么他说 ，I might dream of the universe and then wonder if the universe dreamed of me。他是科学家，他说我呢，我不梦到蝴蝶，我梦到宇宙啊。也可能那个宇宙梦到我啊。你现在知道什么叫宇宙啊？什么叫宇宙啊？今天的新闻啊 ，NASA 上次放了一个 Juno， 放了一个卫星，5年，在飞了5年呢，然后飞了上10亿的这个方到达木星去了。到木星现在要降落到木星下面，所以现在 NASA 可以控制它，要它减速，让它慢慢下去，不要坠毁。但你在想，5年那个飞，它每1小时不知道飞多远，飞几个 billion 的这个 miles。这在搞什么东西？这个宇宙是什么？这个是太阳系呀！太阳系在宇宙里面算什么？所以说他是研究这个，他学术常常在想这个 universe 这个宇宙是什么东西啊？我梦到宇宙，他因为他研究这个，他讲黑洞啊，宇宙怎么起源？那么宇宙是都梦到我呢？跟庄子讲的一样，我梦到蝴蝶，蝴蝶也没梦到我呢。所以他是就给他是这样的回答。To answer your question, how do we know?If we are living in our dream or reality， 人家问他说庄子梦到蝴蝶跟这个到底是哪个是假的，哪个是真的？问他说我要回答你的问题的时候啊，他说你必须要知道我们到底是做梦还是这个 reality。他说 Well, we just don't and perhaps cannot。也许我们更不知道，我们也不能够回答这个问题。然后下面说 ，at least not until we start to understand more about consciousness and the universe。他是科学家，他就说，我们要了解什么？了解你的意识跟宇宙，如果更进一步了解，也许可以回答这个问题。梦，听讲有讲梦，什么东西叫做梦？吃人说梦子讲，不一定哦。有人说梦是真的，什么意思呢？你今天有神经病，我是干什么？送去看心理医生，看这个 psychiatrist 精神分析，他干嘛？叫你讲梦啊，叫你讲梦。人家曾经作为一个科学家做的一个，花这么一个东西里面，3%是你的意识，你能够觉察到，下面97%是你的潜意识。潜意识有人说真的才是真的。你常常想，哎呀，他怎么做这个事情？潜意识。这个潜意识是什么呢？你自己不知道，但是也是属于你的意识之一。那么这时候你睡觉的时候呢，你放松了，潜意识里面就出来作用。
那么人家就说我那个梦很荒唐啊，怎么可能呢？但是有些科学家根据这种荒唐的梦里面追溯出来，你问题出在哪里？神经病的人什么意思？神经病的人疯掉了，干嘛了？治不好了。但是精神分析的医生把它一分析下来一讲，啊，你说，你把你童年这个小时候挨过揍，小时候干嘛，现在造成我今天这个情况。就说这个梦并不是一个完全假的东西。他说，你如果能够多了解这个意识，多了解宇宙的话，也许我们可能回答，到底庄子梦跟蝴蝶到底哪个是假？他是这样的回答 ：We must keep striving for understanding of the fundamental question of existence。我们一定要尽力的想，基本的问题是生存的意思，基本问题是生存。什么叫做生存？这个是个很有意思的。你活着在我们就生存了，对不对？你生存的意义是什么？你自己想想。我们现在大家都半想，我们这么大年纪想这个干嘛？无聊，有活的。但是你仔细，你要假如做一个理论上，做一个学术上面的讨论，这个活着是什么意思？这个在法国最有名的一个叫做卡缪，他写了一个叫做《Stranger》，写了个小说，叫《异乡人》，这个很有名的这个故事，它是叫做存在主义。存在主义就是讲这个存在。这个人是干嘛？这个人活着在吊儿郎当都不在乎，妈妈死了他也不在乎，干什么都不在乎。最后的时候在海滩上走，发现杀人了他也不在乎，就把他抓住，因为杀人了他也不在乎，然后判你死刑他也不在乎，最后送死了他也不在乎。为什么呢？他在这个过程，他当初写这个故事过程当中，就是说你对于活的没有什么兴趣了。你人就等于说我们中国人不是行尸走肉吗？就是这个意思。你发生什么事情对你是没有关系，他只记得什么？记得海滩上面太阳很大，什么有阿拉伯人过来跟他发生冲突，什么别的都不记得。所以说，这个生存这东西，并不是很严格的讲要按照什么什么，是完全你在脑筋里面，在某一个时期做一个什么样的一个决定。所以说，他在这样讲。到最后他说 ，And then perhaps we will know whether the butterfly and the universe are real or just in your dream。当你把这一切基本的生存的存在的东西搞清楚以后，你才知道蝴蝶跟这个是真的还是假的。所以你想，庄周多少年前，几千年前的事，他说哇，这个想法到今天在科学上面做一个研究说。到底宇宙是真实还是我真实？到底梦是真实还是庄周是真实？都搞不清楚。所以这个蝴蝶梦这个不是简单这么讲啊，这个讲个故事，这个家伙我做个梦，无聊梦在变成庄周。这个里面提出来很多很有趣的事情。到底庄周是庄周，蝴蝶是蝴蝶，会不会这个？所以他说的无话的问题。假如说在你的想象当中。宇宙跟你们就可以把它歪到一起了，庄周就是蝴蝶，蝴蝶就是庄周。我们常常你仔细想，我们活着在发生，但是呢，有很多值得你思考的这个。梦蝶不单是说在牵扯到今天，我们用科学家来说明这个。在中国历史上面，特别在文艺上面发生了很多，因为这个庄周他本身是哲学家，他是个思想家，是个哲学家，他更重要的，他是个文学家。他这个人呢，我们待会儿要讲到，我要告诉你庄周是谁。庄周是个很特殊的，是中国历史上面很特殊的一个人。所以在有很多这些人呢，都受这个感想，有个感应，觉得说，哎呀，我刚刚第一首诗不就告诉你吗？他说我活了80岁了，我看你在说庄周说梦蝴蝶，那么同样去梦蝴蝶的人多得很。你看第一个，毕驾梁南边，思梦并离去，未厌周未蝶，安知人作语。这是梁文帝萧纲之写的。这个梁文帝是个悲剧人物，最后呢被人家杀掉了。他做皇帝就是胆战心惊，因为那时候在六朝时候，这个时局很乱。他说毕驾是皇帝的。皇帝出去的这个车阵呢，就是毕驾。他说这个梁南边到底这些马拉我的哪个是好马，哪个是坏马，搞不清楚。反正出去这一群人就这样，就说他怀疑，一切都怀疑。
我做皇帝，我出去的这个仪仗队，我的这个大的排场到底怎么回事，我都搞不清楚了。下边呢，似梦变成虚，常常自己会做梦啊，这个梦到底是梦是什么呢？也不是，就是他真的在怀疑。下边呢，未验庄周为蝶，我从来没有去检验过庄周是不是蝴蝶，他怀疑这个问题。他不像人家讲哦，庄周就是蝴蝶，蝴蝶就是庄周啊，这是你的解释。他说我要去考验，我去查一查这个庄周是不是蝴蝶。安知人作鱼？那我怎么知道人作为鱼？人作为鱼是庄周里面的一个故事，我们待会来讲。他不是说庄周跟惠子站在河边看那个鱼在游吗？哎呀，他说鱼好快乐。那惠子说：“你不是鱼，你怎么知道鱼的快乐？”哎，这很好的问题啊！那鱼的快乐你怎么知道？那个他怎么回答？他说：“你不是我，你怎么知道我不知道鱼的快乐呢？”人作鱼，哎，这很有意思哦，这个对不对？你这家两个老头很无聊，站在河边看鱼而已。哇，你看那鱼多快乐，这样。再一个说，你又不是鱼，你怎么知道鱼快乐呢？他又说，你又不是我，你怎么知道我不知道鱼的快乐呢？这就是人作鱼的这个。所以说，在这个例子举出来，是说明那个时候这些人，这些文学家，他是皇帝啊，他们在脑筋里面始终有一个问题不能解决，就是庄子梦蝶。这个问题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但是非常有兴趣。第二个例子，庄周梦蝴蝶，蝴蝶为庄周，一体更变异，万事两悠悠。来至蓬莱水，浮作清浅流。秦门中华人，七日东陵侯。富贵不如此，以应何所求？这是大诗人李白写的，这都是讲的。他说庄周变成个蝴蝶了，蝴蝶庄周变成庄周了，一体变异，就是一个五个。我们刚不讲五个我这个变得都很容易。万事两悠悠，所谓天下事业就这么个事情，就是这样。因为你知道，李白是个很潇洒的人。诗人当中，唐诗人当中，李白是非常大气、非常潇洒，所以他也怀疑到这个庄周梦蝶这个到底会怎么回事情。他现在他说，从庄周变成蝴蝶，蝴蝶变成当中这个变化过程当中，我才知道，现在才知道蓬莱水浮作清浅流。蓬莱是仙境，对不对？蓬莱水是说是天上仙水，这种最了不起、最珍贵的水，也不过是清浅流，就这么流过去，有什么了不起？下面写的秦门种瓜人，昔日东陵侯。在长安有个地方叫秦门，这个地方呢有一个人种瓜种的最好，全长安最有名的。那个在唐朝的时候，这个人是谁呢？以前是东陵侯王族，他被贬了，就是有一天他是王族，再过一天他去种瓜去了。所以他说：“你今天看这个东人种瓜的东陵侯，就是他这个意思是世事无常。”啊，你不要觉得这个天下事业都是固定的，贵族就是贵族，平民就是平民，这个蓬莱水、仙水就是仙水，这个浅流就浅流。他说这个世事就变来变去的，富贵不如此，以应何所求？既然种瓜的人是以前的侯王侯，富贵就如此了，那你还斤斤计较什么呢？这是李白说的。从梦蝶开始，对人生做一个了解。这首是很有名的李商隐的，我记得我还给大家讲过的。锦瑟无端五十弦，一弦一柱思华殿。庄生响小木迷蝴蝶，望帝春心吐杜鹃。沧海月明珠有泪，蓝天日暖玉生烟。此情何待成追忆，只是当时已惘然。锦瑟无端50弦，弹瑟弹琴的时候只有25弦。他说怎么会变成50弦呢？他自己这个句，下面呢，为什么要说50弦呢？就表示说要把事情一弦一柱思华殿，就想着他以前好的日子有这么多，就说他是夸张，就是这些从弹琴从这个东西想到我过去。庄生、庄周、庄老夫子，小梦迷蝴蝶，他做梦里面想这个蝴蝶的事情，也想到他自己，因为他也用这个诗句表示说，他在想到他这个一生当中，他也想到我到底是真还是假？蝴蝶是我，还是我是蝴蝶？他在想这个问题。下面一个呢是
望帝春心托杜鹃是个很悲哀的。你知道杜宇是是蜀国的一个皇帝，他这个时候被贬了，他想他的故国，就一听到这个叫做鸟啊，杜宇就是杜鹃鸟，杜宇鸟叫，所以说杜鹃不是杜鹃花，是鸟。听到这个鸟叫，就想到他的故国，他就想到说，一方面这一辈子是做这种梦，另外一方面想到他的故国。沧海月明珠有泪，沧海月明珠有泪是在早的时候海里面有一种人叫鲛人，他们流的这个眼泪就变成珠子，就珍珠。珍珠怎么来的？他不说是放在里面，他是说是这个沧海里面鲛人的眼泪，说明他这个蓝天日暖玉生烟，蓝天产玉天气热的看到玉都生烟，这是形容风景，就是说到有珠有玉，就讲到他生活的想念过去。此情何待成追？想到他这首诗是主要讲他的情感的问题。这个都过去了，这个过去的事，这个大家都我们都活得这么大。你以前谈恋爱了，你以前干嘛了？这个事情都过去了。哎，一想但是已经过去了。所以呢，下面只是当时的往来，当时的糊里糊涂，这事情就过去了。这是他写的这一生的这个一个情景。可是这个当中为什么就提到一个庄周的问题、庄生的问题？不是简单的说我想念过去，而是说我这一生当中到底是不是庄真晓梦于蝴蝶？晓有两个解释，一个是醒过来，一个是早上。就说他反正是庄周做梦的时候，他在理这个蝴蝶，这是他李商隐很有名的一首诗。也提到这个，所以这个庄周惹祸的很大。